因演出华剧《1989一念间》而爆红的男女主角张丽阳和邵雨薇，除了在剧中爱的火热之外，更被爆出两人假戏真做，蜜恋 ING。在杀青酒宴上被拱亲嘴，两人还真的就唇交了起来，戏里戏外都在放闪的彻真 CP。 近日为了翻拍戏剧片尾曲，两人一起到了北海岸和冲绳取景兼度假。出道前从事幕后工作的张丽阳一手包办了 MV 的录音、拍摄和剪辑工作，近日 MV 公开了完整版，粉丝又惊又喜的直呼这是彻真 CP 爱的结晶。你只需要把我放在心里就好。我真看无厘头剧情在播放，我爱你，你爱谁，多么悲剧的搞笑声，怎么不成全两个人从此变陌生，太矫情的字句堆积成伤痕，这么不算过